现在哪里去找这个学生？如果学生给我提个问题问我，我要是半个钟点不答复，他再溜走了，听都不听了。我当年学佛啊，第一次跟出家人见面，就张家大师啊，一个朋友给我介绍的啊，这个朋友在满清时候他是亲王啊，明亲王啊，清朝亡国了，他也变成平民了啊，我们才有缘认识。啊，他是张家活佛的弟子。啊，我刚刚接触佛法。啊，在那里看经。啊，他看到了。他说你看的能不能了解，我说不行。啊，这个意思参不透。就是要不要找一个老师指点指点，我说谁呀，这张家大师。我说好啊，我也不知道张家大师是谁，因为他的一番好意嘛。我说好啊，那有人指点也太好了，就带我去见。啊，我跟大师见面，啊，第一句话向他请教，说方老师把佛经介绍给我，我知道佛法的好处，啊，有没有方法让我们很快切入？我提出一个这么一个问题，他看着我，我也看着他，我们看了半个多钟点，啊，他说了一个字，有。我等了半个多钟间才等出一个字有。啊，那精神就振作起来了。那他又不说话了。这又等了差不多六七分钟。跟我说六个字。看得破，放得下。啊，这个老人这些方法我们感到很惊讶了。这么简单，为什么我一问你应该就答了，为什么要等半个钟点才答复我？啊，我大概到十几二十年之后才恍然大悟。啊，那个时候年轻，一定心浮气躁。啊，所以老师看着我，让我把整个妄念放下了。聚精会神啊，用清净心来听他教诲。可他是个有，那我的精神业怎么又浮躁了？哎，所以还得按一下。使我想到古人教学那个味道啊！啊，我那一天才尝到一点边缘呢。言语非常简单，啊，他说的没错。我们从那时候开始在经教里面学到今天59年了，啊，讲经也讲了52年了，明白了，啊，所以现在人学东西学不好。那当然了，我是心浮气躁啊，那比我差远了。他怎么会学到东西？啊，我那个时候觉得我已经不错了，可是，在张家大师面前不行，不够格。哎，还得跟他坐半个钟点呢。啊，他老人家才开金口啊。啊，现在哪里去找这个学生？如果学生给我提个问题问我，我要是半个钟点不答复，他再溜走了，听都不听了。啊，我还不错了。
啊，我还真能等啊。所以讲古人教学，这个传道的话跟现在人不一样，但他真有东西啊。这就是三道极乐世界就得到了。像这六道轮回投胎啊，你一投胎投胎到帝王家，一出生就享受帝王的富贵了啊。所以我们生到极乐世界就享受阿弥陀佛的神通德相，就享受到了。一切大乘经修学的目标是菩萨啊，小乘经修学的目标是阿罗汉啊。这个就好比我们现在这个世间的学校一样，他办的这个学校是中学啊，那么毕业的时候是中学毕业啊，大学的时候毕业的时候是大学生啊，可以拿到学士学位，不一样啊，每一个学校不相同啊。那阿弥陀佛这个学校很奇怪，在我们现在常常想的一条龙的学校啊，你进入这个学校只有向上升级，没有留级也没有降级的啊，时间长短是不一样，决定一生成佛啊。他给你保证了啊，华严法华像是研究所，阿弥陀佛是从小学一直办到研究所啊，这么一种学校。这就像莲池大师在《弥陀疏钞》里面说的，今但一心持名，积德不退。这个不退是敬宗往生经啊，这往生经就是指现在讲净土无尽一论啊，这都是叫人呢往生西方极乐世界的，都说圆证三不退啊，这是难行之法啊。三种不退，小乘证得未不退，大乘菩萨证的行不退，到化身菩萨才证的念不退啊，圆教初住以上才证的念不退。三种不退，但是没有到圆满啊，不能讲圆。圆满证的三不退是什么人呢？七地以上，你看这位置多高啊！阿惟越智菩萨阿弥陀佛四十八愿里的说，凡是生到西方极乐世界的人通通都是阿惟越智菩萨，圆证三不退啊。啊，他并没有讲凡圣同居图除外，没说。那没说这句话，换一句话说，生到凡圣同居图下下品往生也成了阿惟越智菩萨了，这怎么能讲得通呢？
啊，我们学了这么多年，终于搞清楚、搞明白了，是阿弥陀佛48愿本愿加持的，他的智慧，他的威神。等于七地菩萨，跟七地菩萨没差别，不是他自己的能力，是阿弥陀佛加给他的，啊，48愿加给他的。那到你要是证得，啊，你在西方极乐世界什么时候证得呢？啊，经上常讲，花开见佛无生，那是你真正的了。啊，在你没有，也就是西方极乐世界的4土3杯9品呢，啊，你还没有能力晋级到真正到达18土，到真正证得18土的时候，是你自己的了，啊，用不着阿弥陀佛加持了，没有证得18土的。全是得阿弥陀佛加持，你的智慧、神通、能力、享受，跟18土一样。这就是生到极乐世界就得到了。啊，像这6道轮回投胎啊，你一投胎投到啥？投胎到帝王家，一出生就享受帝王的富贵了。啊，所以我们生到极乐世界就享受阿弥陀佛的神通德相，就享受到了。啊，这一点要搞清楚啊，要认识清楚。我们对极乐世界这个往生经里面所讲的这个无比殊胜庄严，就不会怀疑了。啊，是佛力加持的。若能地信。这两个字重要了，啊，地是真的，你的真心呐，你一丝毫怀疑都没有啊，这才能叫地心，真心，你就会真干了，啊，真心，真愿意往生，真念佛了，啊，真念佛是什么？一切缘统统放下了。啊，26识中啊，心里面确确实实只有阿弥陀佛，除阿弥陀佛之外，其他的一切都放下了。啊，这是讲，但一心持名呢，即得不退。啊，此乃直指凡夫啊，自心究竟成佛。啊，这个地方成佛，他上帝加了个究竟。啊，为什么呢？阿惟约之菩萨。才能够加上究竟，如果没有究竟这两个字讲成佛，原教初住就成佛了，要加上究竟这两个字呢，肯定7地以上啊，圆证三不退了。关键是底下这两个字，若能地信，这两个字重要了，啊，地是真的，你的真心呐，你一丝毫怀疑都没有啊，啊，这才能叫地心，啊，真心。你就会真干了，啊，真心，真愿意往生。真念佛了，啊，真念佛是什么？一切缘统统放下了，啊，26识中啊，心里面确确实实只有阿弥陀佛，除阿弥陀佛之外，其他的一切都放下了，啊，释迦牟尼佛49年所说的经教也统统放下了。为什么？你会从这一句阿弥陀佛
得念佛三昧。啊，念佛三昧啊，就是一心不乱。从事业心到理业心，得到理业心不乱啊，理业心后面会跟我们讲到，就见性了。啊，见性真的成佛了。啊，得理业心不乱，往生西乐世界，不是在凡尘同居土，也不在方便有余土。给诸位说，念到事业心不乱，生方便有余土；念到理业心不乱了，就到了十八土了。啊，真能念到，是能念到。这个道理我们很清楚，为什么？他妄想分别执着全放下了，道理在此地。我们想想，我没放下了，他真放下了啊，放下去见性了，见性就圆满了，智慧圆满了，德行圆满了，相好圆满了，德大圆满啊！圆满还有哪里有障碍呢？不但释迦牟尼佛49年所说的一切经你没障碍，设法一切诸佛如来所讲的无量无边的经论，你一点障碍都没有。为什么？都是自信流出来的，你见性了。啊，佛法的教学没有别的，啊，就是叫你把妄舍尽，回归自性，回归自性，你就证得究竟佛果，叫究竟成佛。啊，何须遍历三乘，究竟多劫？啊，用不着经历，啊，声闻缘觉菩萨一步一步往上提升，用不着了。啊，这个经历三乘呢，真的是究竟多劫，不止三大僧祇劫。啊，三大僧阿僧祇劫是《华严经》上说的，啊，是从凡夫修到圆教初住，或者别教初地。那要无量劫，啊，圆教初住，圆教初住就是明心见性，见性成佛了，啊，我们在华严经上学过，无始无明的习气没断，无明真断了，确实不起心不动念了，啊。起心动念的习气有，所以他不爱死。啊，这个习气要断尽，需要多长的时间呢？需要三个阿僧祇劫，断习气的。啊，习气没有别的东西能够断得了它，就是时间长了，自然就没有了。啊，断习气也是在极乐世界快呀，啊，把时间大幅度的缩短了，
所以华藏世界这些化身菩萨啊，跟着文殊普贤到极乐世界去干什么？把断习气这一桩事情在时间上缩短了，是这么个道理。我们为什么放不下的？觉没到那个程度，真正觉悟，他确实彻底放下了。不约一念，顿证菩提。这个菩提是无上菩提，就是一念啊，就是弥陀名号啊，四个字。南无不是名号，阿弥陀佛才是名号。南无是皈依的意思，是皈命的意思，离境的意思啊。所以莲池大师在世这《竹床随笔》里头有这么一段故事，有人向他老人家请教啊，你老人家平常怎么念佛？他说他念四字阿弥陀佛。你教别人呢？我教别人念六个字南无阿弥陀佛。他为什么不一样？莲山说了，我这一生决定要求生净土，所以什么客套都不要了，客气话都不要了。经上教我们支持名号，名号叫四个字，他就念四个字。那为什么叫别人叫六个字呢？别人未必有这种坚定的决心要生净土，所以加上南无啊，就是皈依阿弥陀佛，皈命阿弥陀佛，恭敬阿弥陀佛。他不一定这一生能去啊。啊，这恭敬的话加上，啊，那是恭敬的话。自己真要去了，不要用恭敬的话了，不需要了，那客套都不需要了。啊，阿弥陀佛不会怪你，啊，你很听话。啊，释迦牟尼佛教你支持名号嘛，名号就是阿弥陀佛，名号里头没有南无。你看，啊，这说的多有意思。啊，印光大师一生教人，都要教人那六个字，为什么呢？看看这芸芸众生呢，真想往生的没几个啊。啊，念六字洪名跟阿弥陀佛借个身发愿呢。啊，你就晓得祖师教别人呢，他用的是什么心，你就明白了。啊，坚定心愿，一丝毫不怀疑，我这一生决定要去。啊，那你真的得万缘放下。啊，这个例子太多了。啊，你看《净土圣贤录》，看《往生传》，啊，看看现前，啊，真正求往生给我们表演的。啊，前几年深圳的黄忠昌，啊，他听经。啊，听我们常常这样讲，啊，他真觉悟了，啊，大彻大悟。他这个大彻大悟不是明心见性，啊，就是悟的不约一念顿证菩提，他就是悟的这个，一切放下了，每一天念一部无量寿经。接着完全念佛号，啊，克期取证，定了三年的时间，
看能不能往生极乐世界。啊，念到两年十个月，欲知时知走了，但没生病啊。啊，还差两个月满三年呢。啊，到极乐世界去做佛去了。啊，我们在这地方讲经，示转劝转，黄忠昌居士给我们做正转，这三转法轮劝了。啊，他给我们做证啊，由此可知，彻悟就是真放下。我们为什么放不下的？绝没到那个程度。真正觉悟，他确实彻底放下了。啊，就像大经上讲的，法上应舍。何况非法，法是佛法了，佛法也不要了，就抓住一句阿弥陀佛，登登菩提，岂非大事，做佛去了啊，两年十个月的时间做佛去了。我们今天想想，我们持戒还造不造业？给诸位说，大概是恶业不造了，造善业，还是造业啊？换句话，你心还是不清净的，你出不了六道轮回啊。不过是你说你不堕三恶道啊，你来生在人天里面就受过报应，那不是佛的意思。佛的意思是教我们，不但要超越六道，还得超越十法界，这是佛对我们的期望。圣道一种啊，今世难修啊，其难非易啊！你看我们现在，特别是现前的社会，真的五浊染浊到基础了。啊，连一个晴朗的天空都看不到了。啊，我们每天看到的天空乌烟瘴气。啊，染污的基础啊。啊，为什么？众生造恶，食物，想想看，哪一条没做？啊，杀生。偷盗、邪淫、妄语、两舌、恶口、绮语、贪嗔痴，我们冷静想一想，细心观察一下，现在住在地球上的人谁不造？起心动念、言语造作，跟这个通通相应。人人都在造啊，回过头来想想，我有没有造？有意无意也造啊，这怎么得了？有什么方法不造？给诸位说，念佛就不造了。我念一个小时佛，这一个小时就不走；念两个小时佛，这两个小时不走。那不念佛，不念佛，有意无意肯定走。习气太重了嘛！啊，所以不读经、不念佛，怎么行呢？
啊，读经的时候可以不走。这要知道啊。啊，时时刻刻要反省呐，时时刻刻要检点呐。这圣道一种啊，今时难修啊。这圣道是佛菩萨道啊。啊，八万四千法门呢，任何一个法门，在现在这个时候难，实在是难。啊，持戒能不造业吗？啊，上古时候行，世尊为我们说的，正法时期戒律成就。啊，持戒的人，他心地就清净，啊，他就不造业。啊，我们今天想想，我们持戒还造不造业？给诸位说，那大概是恶业不造了，造善业呀，还是造业呀？换句话，你心还是不清净啊！啊，你出不了六道轮回啊！啊，不过是你说你不堕三恶道，啊，你来生在人天里面去受果报去。啊，那不是佛的意思，佛的意思是叫我们不但要超越六道，还得超越十法界。这是佛对我们的期望。啊，那么往生西方极乐世界就是超越十法界了。下凡圣同居土下下品也超越十法界了。这是诸佛对我们的期望。啊，我们不能不知道啊！啊，其难非易这句话说得好啊，特别是我们这个时代，我们体会才很深，障难太多了。啊，特此一门，志愿极顿，而且尤其简易直接。啊，这个法门好啊！啊，在这样一个时代，如果不能够兼善天下了，要独善其身啊！啊，关起门在家里念佛，啊，我以前曾经教过人，一般小小小这个每一天赚钱不多。我过去在台北讲经，啊，常常来听经，几乎都不缺席的。有开经理车的十几个啊，我曾经给他开玩笑，但也是真实话啊。我说你们每天赚的钱啊，赚一天吃个三五天没问题，就可以说可以休息三五天的啊，赚一天的时候可以过三五天的生活，好好赚一年。你可以休息三年，那三年的时间好好用来念佛，为什么呢？吃饭问题解决了吧？啊，三年成功了，那就到极乐世界去了；不成功，回来再开计程车嘛，再去开一年嘛，啊，又可以休息三年嘛。特此一门，志愿极顿。啊，衣食住行越简单越好啊。
啊，佛菩萨没有一个是在这个方面是求人的，没有啊。啊，原始的僧团，啊，释迦牟尼佛采取的生活方式，徒步，啊，日中一时，树下一宿。这中国人常讲“人道无求，品自高”啊，他真的无求，无求于世，所说的话句句真实，不会骗人的。啊，真的是简易直接。这出世的正说呢？偏在此经，一代所说归于此经，如众水之归于大海。这后头这就是比喻。啊，出世正说偏在此经。我想善导大师说过一句话。可能就是根据这一句经文讲的啊，善导大师这句名言呢，诸佛所以心出世，唯摄弥陀本愿海，摄方三世，一切诸佛啊，以佛身出现在这个世间，就是应以佛身得度，则以佛身。来教化啊，这一切祝福啊，示现的是佛身到这个世间来干什么？唯摄弥陀本愿海，这个意思是什么？就是为了摄无量寿经。一代所说归此经，这一代是释迦牟尼佛49年所说的一切经，说什么？说无量寿经啊！所以千经万论呢，处处之归也。那人他都不喜欢这个法门吗？不合口味吗？啊，佛随顺他的口味，讲给他听，讲到最后，哎。拐弯抹角又回来了，又会归到无量寿了。啊，这是佛的善巧方便。啊，真的，善导大师的话没说错啊。唯摄弥陀本愿海啊。啊，华严说的那么多，到最后，十大愿望到归极乐。这个经直截了当，没有方便说。没有人句句跟你说真实法，直接指引你回归自信呐、啊！诸位要知道啊，往生极乐就是回归自信。底下又本经所宣，乃如来真实纯一之法，无有全取，故曰真实。这个几句话了，非常重要。因为一切经教里面，世尊的开示确实有方便说，有婉转委曲说，这个很多啊，非常普遍啊。为什么呢？众生根性不一样啊，所以佛门的教学一般称为大讲堂、大讲座。这个大是什么意思呢？听众根性完全不一样，有不认识字的，有小学程度的，也有博士班的。哎，每个人听到都欢喜，每个人听到都得利益，这可不是容易事情啊！
啊，不像学校上课，学生程度整齐，好讲啊，这是完全不一样的。啊，这个是佛以一因而说法了，啊，一切众生不但能听得懂啊，都得受用。这叫大讲座啊！啊，普通的这些这个教授是这个教师做不到的。啊，所以佛门的讲堂，来者不拒，去者不留。啊，那你的通权大变，你讲深的要顾到浅的，啊，他能不能体会？讲到浅的也要顾到那个深程度高的，啊，面面都顾到啊，所以他有实有权，有直有曲。啊，他用的这个方教学的方法了，千变万化。啊，能适合各种不同的根基。但是这个经不是的，这个经直截了当，没有方便说，没有人句句给你说真实法。啊，直接指引你回归自信呐、啊，诸位要知道啊，往生极乐就是回归自信。那、啊、回归自信啊，就是无上正等正觉。啊，方法非常简单，稳当、快速。得到是究竟圆满，又乃世尊称其本性何盘托出，毫无保留啊，故名称性。这几句话说得好啊，说无量寿经。是释迦如来本性里面自然流露出来的啊，而且是圆满流露啊，像我们这个送礼一样，连盘子都端出来了，就是一丝毫保留都没有。啊，把自信里面全部给宣扬出来了。啊，像这样称性而谈的，和盘托出的经典不多。啊，所以这个经是极圆极顿呐。啊，这叫称性，一切含领，皆因此而得度脱。乃称心中登峰造极之谈，故曰称心极谈。啊，即是达到顶点了。无量寿佛经啊，所以它是华严经最后的归宿。啊，华严经是称心之谈。那遇到无量寿经呢，无量寿经是称心极谈，登峰造极啊，也是说明华严经入净土才真正到圆满啊。如果不是十大愿王导归极乐，华严不圆满。为什么？华严只能度上上根人，上中下就不起起。一导归极乐的时候，从上上根到上中下全都度了，华严圆满了啊！上中下根到了西方极乐世界，全都变成上上根，不
不可思议啊！这是我们学净土法门的不能不知道的。你知道这些道理，这些事实真相，你才会死心塌地修这一门。你这些人当中决定成就啊！对于这个世界啊，对于天堂啊，对于这个设法界，再不会有贪念的念头了。我们称他菩萨，称他蚂蚁菩萨，那蚂蚁很欢喜。哎，他说这个人很尊重我们，称我们是菩萨。那我们在这天工作啊，他在这扰乱我们，我们请他离开，啊，不要妨害我们工作。哎，他就走了，很听话。但蚂蚁统统走了，还有两三只。啊，怎么这两三只跑来跑去，在佛案上跑，他不走。哎，晚上有一个小法师做了个梦，蚂蚁来告诉他，他说他们不是，他们在巡查，看看还有没有没走的。哦，他是有任务的，这是。啊，好像有四只蚂蚁的时候，他们来巡查。啊，所以我们不能错怪他。啊，所以以后我们就知道了。啊，通通都走光了，还有几只，你们是不是巡查的？是啊。佛告弥勒。于此世界，这个世界是娑婆世界啊，不是地球，是娑婆世界啊，有720亿菩萨，一层供养无数诸佛，执众得本呢，当生彼国啊，这是讲娑婆世界。释迦牟尼佛现前这一个教区啊，地球上没这些人呢。我们现在地球上居民啊，才67亿啊，不到70亿，67亿。你看，720亿菩萨，所以这是娑婆世界。啊，娑婆世界也就是讲的六道十法界，对，这是释迦牟尼佛的教区。啊，在这个教区，在释迦牟尼佛这个法运这个阶段里面，啊，将来念佛往生西方极乐世界有720亿。那我们在不在其中呢？就得看自己，自己真心切愿，这一生就成功了，不要等来生啊，就在这一生当中啊，成就。菩萨供佛，成就善根，我们要学啊！世尊这个教诲，我们可不能疏忽啊！学净土的同学，用什么供养诸佛？这个诸佛是指什么人？华严经上，世尊告诉我们，一切众生本来是佛。啊，过去佛，已经成佛的人。那个数字没法子计算的。现在佛，十方世界的诸佛，啊，一个世界有一尊佛，这个世界无量无边的，无尽无数啊！我们在《华严经》里看看，世界成就品，
华藏世界品讲的很多，讲的很清楚啊。现在佛，未来佛呢？未来佛是一切众生，一切众生将来都要成佛，云飞软动啊，苍蝇蚂蚁都会成佛的，不能轻视啊。他很聪明的，他有灵性的。那学佛的人要把他们都尊重的，看成菩萨。啊，跟我们非常合作。啊，我们在最近这十几年当中，跟小动物沟通。啊，跟他们交流，我们共存存共荣啊，互不伤害。啊，真正可以做到和睦相处，平等对待。啊，那这就是供养。啊，供养里面最重要的是依教修行供养，我们真正修，给他做榜样，他看到，他也听到，他懂得。啊，我们在修啊，他跟着我们一起修。啊，连云飞软动这些小动物都不例外。啊，都有灵知啊。啊。用我们的话来说，都有受想行识啊，要好好的去看待它啊。我们称他菩萨，称他蚂蚁菩萨，那蚂蚁很欢喜。哎，他说这个人很尊重我们，称我们是菩萨啊。他懂，他不是不懂啊。那我们在这天学这个工作啊，他在这扰乱我们，我们请他离开啊，不要妨害我们工作，哎，他就走了啊，很听话啊。蚂蚁统统走了，还有两三只啊，什么这两三只跑来跑去，在佛案上跑，他不走。哎，晚上有一个小法师做了个梦，蚂蚁来告诉他，他说他们不是，他们在巡查，看看有还有没有没走的。哦，他是有任务的，这是。啊，好像有四只蚂蚁的时候，他们来巡查。啊，所以我们不能错怪他。啊，所以以后我们就知道了。啊，通通都走光了，还有几只，你们是不是巡查的？是。这小动物通灵性，不但动物，植物也不例外啊，树木花草啊，我们的菜园种了很多菜啊，都通啊，都通人性呐、啊，所以这721菩萨的时候范围很广啊，就是。与佛有缘，善根深厚啊！啊，这个善根深厚从哪里来的？就是广修供养啊！普贤菩萨教导我们，礼敬诸佛，称赞如来，广修供养，忏除业障。你把这个四个科目做好了，认真去做了，这就是成就善根。知中的本呐、啊，啊，礼节很重要啊，不能疏忽。对人有礼貌，你欢喜啊；别人对我有礼貌，我也很欢喜啊。是人同此心，心同此理啊。
啊，头一个是礼敬祝福，从内心升起恭敬心。啊，最终要对什么呢？对未来佛，就是对一切众生，要有恭敬心的。那不能轻视啊，你轻慢了，你就错了。啊，不尊重他是小事啊，损害自己的德行啊，自己的性德不能现前啊，这产生障碍，是傲慢啊，狂妄自大啊，这是把自己的性德，把自己的善根障碍住。所以佛头一个教给我们这种事情啊，儒也是如此啊。你看《礼记》，你翻开第一句话，去礼乐无不敬，跟礼敬祝福是一个意思啊。天主教的玫瑰经是他们的早晚课诵，我讲过啊，我的这个光碟在天主教流通。第一段就讲谦虚、谦卑啊，圣母玛利亚的谦卑啊，耶稣的妈妈对一切人谦卑恭敬啊，他做了一个很好的榜样啊。啊，他这个榜样就是佛法讲的礼敬诸佛，称赞如来啊。啊，我们应当要向他学习。啊，中国古圣先贤教导我们，引恶扬善。啊，别人有好的事情，我们要赞扬，要赞叹。别人做的过失绝口不提啊，决定不能把它放在心上，这叫修行，这叫修佛。为什么我们修佛到底修什么啊？这个净土修什么？经题上把我们修学的纲领都说出来了，修清净心啊，因为经题上清净平等就，这就是净宗修学的总纲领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